下雨天總讓我想起小芳的背影，她頭上戴着蘭花，在校門口默默哭泣。那5月5日的清晨，母親再三提醒我要帶雨傘，但我因為趕時間匆忙離家。走到學校對面時，大雨突至。小芳媽媽剛送女兒回校，見我狼狽的樣子便折返，好心地送我到學校。我道謝後便飛奔進課室。隔日才得知，芳媽媽在學校門口被失控巴士撞傷，再沒有醒來了。我懊悔不已，若我有帶傘子，或許一切都不同了。多年來，我每逢5月5日便在校門前獻花，默默紀念這位善良的芳媽媽。蘭花與雨聲，成了我心中難以抹去的傷痛記憶。